民进党的质疑，但是今天又有媒体刊出民众提供的照片，拍到在9月5号晚间，吴敦义曾经跟中国前政协委员郭炎见面。民进党立委再度高分贝抨击吴敦义的诚信有问题，甚至要求马英九总统也必须要说清楚。而今天下午，吴敦义当着马英九总统的面说明他到香港的行程，他说就算跟郭炎见了面，也没做违法的事。民进党的指责让他感到心酸。行政院长吴敦义9月5号秘密赴港的行程曝光，民进党紧咬不放。17号再有民众投书媒体，拍到了吴敦义香港行，不止见了梁振英，还和中国全国政协委员郭炎见了面。他叫郭炎，吴敦义先生，你不是一再的说你只见了梁振英，没有见其他的人吗？再一次被戳破了谎言。这个人跟一个孔先生重往甚密，这个孔家是中共前调查局长，中共的特务头子。民进党的指控还把战火拉高了层级，要求马总统也有义务说明清楚。只见下午国民党中央举办的研讨会上，马总统与吴院长两人面色凝重，不断的交换意见。吴敦义选择在24小时内第二度亲上火线澄清。我结果到香港去，连同一个梁振英这个博士会面，谈的是土石流的房子。同一位郭先生碰面，我也不晓得他到底具备有没有什么政委的这个身份。我虽然内心有几分的心酸呐、啊，但是在我到行政团队之前，我也是中华民国的立法委员，中华民国的自由公民，我不做违法的事。吴敦义都说到了心酸，马总统也首度为他公开背书。当时他告诉我他要去香港，我就问他你去香港做什么活动，他说有一位梁振英先生，希望能够去了解一下有关香港有关土石流的处理。只是这些质疑，吴敦义却没有第一时间就说明清楚，直到立法院开议前一天，马吴才首度亲上火线灭火，也让这位上任一周的辛格奎陷入了政治风暴。